本来是采访另外一个题目嘛，就那时候工作是跑别的题目，然后早上起床就反正就喜欢到处找，哇，我看到整个海边全部都是这个鱼肉，然后这个我并没有在我工作上写，我只是把它过了掉，然后一下就传得非常多。那我要跟大家讲是说，很糟糕的一件事，是因为蓝屿毕竟它交通不方便，那个记者都没有过去，就是所谓的台东这边的记者、地方记者都没有，直到一个礼拜后才开始陆续报，然后报的时候已经在清了，然后甚至于记者报道都是怎样，他们可能也没有过去，直接就打电话给环保署说累。那、啊、你寄来这个照片给我，然后情况跟我讲。问题是，当时你看这些人，这是发生的第一天、第二天，所有的手都是刺手。照理讲，你这个都是应该穿的所谓的防护衣，因为它是有油漆。哦，这个污油其实油品更，它本身是对皮肤是有刺激的。这些都海巡当兵哥，也没有衣服穿。然后就刺手，这个就刺手，然后地上再抹那个油，把那个油再抹起来丢到桶里面去。我讲句实在话，你不要说人家是兵，人家也是人生父母养的兵，老不爬的一个心病，是不是？那个整个空气里面全部是那种重油的，那吸久了也受不了。那你懂意思吗？所以，我当然看不过了，就是说那时候我就自己只是在写部落格，就是骂，就觉得说。你怎么可以完全没有这种所谓的防备或这样去写出来？可是你懂意思吗？当后面正式的媒体开始去跟环保署去要的时候，我真的可以每天都有专访。环保署要照片绝对不会给他，他怎么给记者这种照片，然后出去给他？没有啊，给的照片就是每个人都穿那种白色的，像我们在看那个，那个外面那种简易的那种，然后手都有戴手套。是啊，事实不一样。那现在差别在哪里？当你脸过去了，你自己脸现场都不去的时候，你只是现在还是流行这样，给我一些文稿，然后附两张照片，然后我的新稿改一改，然后不是还有闹过那个笑话是，闹过那个笑话是，一般你报纸上是会写某某某记者，苗栗报道，对不对？然后环保署新稿一定是前面会写说某某某记者参与。摊主就说：“我提供给你看，然后你自己去改写。”那个记者来到眼前都没有改，然后登出来的时候，你看到上面写“某某某记者参主”。然后其实很多东西，我觉得都是有他的一些笑话。像那天我看新闻，然后好像在讲，反正最近上面一直在追这个大华，在讲那个刘正荣先生的事情。没有说的确有东西该追，可是我一直觉得说有东西。也要稍微修，所谓修就是说你要检查一下。你看他那个是不是讲那个，就是我们一般讲过音啊，就是你要过那个这个新闻里面的内容的时候会念。那念的时候，有时候记者写完，其他东西要写了，比如说写了五分钟的程度，然后你去过音跟剪的时候，其实他那个编辑长就是所谓决定这东西要上或者要上国产的编辑人物，他就只能三分钟，所以是要砍掉两分钟。那砍掉两分钟，记者会做一件什么事情？就是会在他的一些稿子上面去标哪边是重点。所以你看那一天我看到那个那则新闻，前几天，然后看了我就快笑死。就什么刘振荣有，刘振荣被称为刘百亿。然后后面你就因为上面在打字嘛，念完这个句子是，然后那个荧幕上也会有打字啊，那就看到那个打字上面是打刘振荣被称为百亿县长，然后后面就括号重点，然后什么，然后什么什么什么，他的家族什么什么啊，什么什么个每个都可以担任公职，括号重点，不是啊。或许跟你讲是重点啦，可是看到人家眼睛觉得说，那你这样就特别挑一些东西要写，也不是说写不对，而是说你就看出来那个，你这东西应该是把它修掉，不要说句很难听，不要让人家看见嘛。
那你当你这样出来的时候，人家看到的东西就觉得说，你觉得洗的嘴就是一定要找他的麻烦，或者说一定，当然他讲自己也是没错，是事实没错。可是这就是所谓新闻在作业上的问题，他把我干成了记者，你拿稿子你连全部都不干，然后就是某某某记者参出，那你看到你就发现说，那你根本就是拿新闻稿在改写，或者直接把新闻稿就拿来 copy 过来就直接，那个东西对所谓的新闻品质都是会降。可是记者很多在干这样的事情，可是个人不会啊。除非说你自己，不管说你自己跑一个运动，或者你自己家周边的事情，很多东西都是你自己写的，你也没什么好参考，你都是一些一直不懂，然后去 Google 一下，去把一些背景所谓搜寻一下，或者把它再写一次。那当然有懒一点的，就是把那个，比如说我在介绍这栋房子，想要保护这个房子的时候，我想要介绍这房子的意思，一定会去 Google， 因为你有些东西就能 Google。那 Google 一般是说看一看历史，然后再改写它，什么1923年新建的，然后它的功用是什么？有时候是自己打，那没有人就会 copy， 那 copy 的话你会看到那个整个那种斗点都没有。不过这个还好，这个无伤大雅，这种小东西、背景东西还好。哦，好，然后大概我先讲这一段是比较讲这个，是比较是所谓这个。我想说让大家有个心，有一个那个，就心眼，就大家有一个想法，就是其实来这不是在教大家，我不知道后面那个瑞祥老师怎么教，其他是怎么教，就是我也期待大家先忘记说我来这边上课不是要去，我只因为说没有到学校去学政治记者，然后我来这边要来学一些专业来做记者，我觉得先不要这么。其实我觉得说，透过现在的网络书写，其实你就可以做很多事情。哎，目前到这边有什么问题？三位来，谢谢。刚刚讲的记者会在网上嘛，其实他们没有直接去现场，直接报的一些资讯。那其实我发觉大概对于记者这种播报新闻的方式不满，其实也蛮多的，虽然并不是校长关心，反正是一般人都会去骂说啊记者。现在就是越来越差，我们从10年前就开始抱怨，可是我们这10年来都没有改变，是记者的问题还是主观？因为我相信，其实看那个收视率，就是记者的，其实一定有一个团队在问题，就是执行的这个团队，他会去判断说怎样新闻会比较容易吸引。那第二个是说学校到底是怎么教的？跟这些记者他们出来是做什么？丰硕的模式。真的是很累，我觉得不相信学校会教这个这样东西。我想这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我想这是很大的后期，那要花很多时间来讲。但是我必须要讲这句话：第一个社会价值观在里面。我先讲是说，最早新闻这种东西出来的时候，我必须要这样讲。很早新闻出来的时候，其实它就是一个。有点像我们以前说，我们上课常会讲说，你要去像社会在敲警钟的，这社会出现问题在敲警钟，好，这是最原始的心理的定义，你是一个敲警钟的，你在敲什么警钟？就是正在发生了什么事情是不对的，是无意的，或者对人民是有损失的，你要去做这样的处理，讲出去的。可是我直接讲到现在为止。媒体、报纸还好，尤其电子媒体，它几乎是所谓的，我这样讲不好听，几乎有时候都已经变成所谓节目的延伸。你看一个新闻媒体，我必须讲一件事情啊。一般我们看一小时的新闻节目，其实它大概有16到18则。你改天你们去试一下，你自己做一个量表，生气、好笑，你去做一个量表。你就看这个新闻之后，看我就是勾，算是让你生气的，或者让你好笑的。我讲，我真的不骗你，大概一则新闻下来之后，三分之一是好笑的，不管是滑稽的，或者有趣的东西，然后都会让你生气的，可能只有4分之1不到。会让你生气，就是我在讲的警钟，因为他告诉你一些事情，让你觉得是不对的，或者你觉得应该去注意，应该怎样。那个东西已经没有，然后好回来，为什么会这样？其实，我
身上我们都会揣测，好像是很多长官，那长官的确很多。可是我跟你讲，当你演记者，演那种，演那种事情，你都不写不交回去的时候，你长官有什么好感？今天我们好像在假设一个是每个记者都很英勇，每个记者都很正义，然后写了非常多正义的稿子回到报社去，然后长官全夸你，都是说不错的。实际上不是这样，为什么？消息来源出问题。所以消息来源是，就是我刚才讲的那件事情。其实一个记者，他怎么会知道那么多事情？记者没就一个人而已，一个社区里面3万多人，然后每天发生从一件小车祸到一个劫案，啊，劫案当时大，到一个什么东西，他一个记者的作业的一开始就是要有人告诉他这个事情。那他的消息来源是什么？那有一些人一般的像我们早期，你会依靠那个说，如果上社会新闻就靠警察，哦，警察会跟你讲，警察会有通报系统，然后靠村长会跟你讲会讲。可是我讲句很现实的话，如果这两个管道都断掉了，为什么断掉了？警察我案子都办不出来，或者发生的事情我也不想让你知道，你一知道你写变成我们认知案不好。所以以前有时候我们只能讲跟警察的话，就说我不会讲讲找在找球在跑的时候，那警察有时候他也不在乎啊，你认真你要看你拿去看吧。可是现在警察第一件事情一发生事情就是把先封锁，就是不要让警察知道，哦，这是很重要的。那第二个村长里长怎么找不到，他不觉得什么告诉你啊，搞不好这个这样讲，这样讲不好听啊，搞不好这事情我都在里面有利益，或者我还叫你自己来写这东西，你知道吗？记者的东西在断，那当他断的时候，他如果没把这个所谓这个消息来源这管道先给补起来，他跟一个盲人一样。那记者责任就是应该想到很多东西。对，对，那问题的时候，那应该是再找更多管道，问题要自己。所以我跟你讲，我刚才是不是想了一个是，有一些是工作，你懂意思吗？对一些记者他是工作。如果我去找一个好笑的新闻，然后拿上去播或拿回去给人家看，然后收视率可能很高。报纸当中的一个月性大卖，或者他的新闻变成一个，好像今天什么那个苹果日报那个目的中满头，哦，都变头版头。如果发现这种东西很好用的时候，我何必再去认真的去追什么东西？有一些不管是一些什么弊案，一些什么案，追半天没有一个结果，然后又累，又没有什么收视率，我何必去做？你懂意思吗？那个被人说，我讲的是那个价值观已经不一样，所以大家才会看到整个，就是说你在现在媒体上看到东西跟你就是有差距啊，就觉得就是有差距，我觉得那是很大问题。但是我要讲一件事，就是说，所以我会回过来跟大家讲，就是说，扣掉那些懒的记者，你也不用期待他，纵使你摆一个东西，你自己都搞清楚，你跟他讲他有意义的事。可是我要反过来是说。毕竟现在不管是媒体里面还是有一些人他是有一些想法跟正义感，那我觉得大家在做的事就是说，像我刚才讲那个话题是不是，哦，话题设定，其实大家在做这样的事情，我这样讲的难听，就是说你等于在帮记者找这个线的话题，你知道意思吗？就是说很多事情其实你在写，你或许觉得说啊，我势单力薄，没有用，没有，其实你当你写的东西写出来的时候，还是在媒体里面有一些，不管是少数或者，他发现这东西是有意义必须要讲，他就会说。所以我一直在讲说，大家的事情，你不是一个，你并不必要说你要当到一位记者，然后去写一个什么什么，不用。但是你要知道说，让你的东西，让你发现的问题，可以在这网络上或者在一个公共领域去出现。要不像那个那所谓那个什么出。所以你那边有一些好的事情在大家在做，或许对你而言你觉得好小，才做三天做三个月，好像没有什么好大成就，没有。其实你东西你放上去的时候，其实对好就所谓的专业者，他不一定懂那么多，可是他就懂得包装跟所谓的把一个小故事写得很感动，哦，这是所谓记者的，你说他专业或者是挖刀的，他会干这种事情。